这么巧，谁给你卖的消息啊？显而易见。我上楼放个奖杯，请你吃个饭啊。你长进也没多少钱，还是我请你吧。本来也没准备请你吃贵的，而且12点前必须得吃完，要赶飞机。不能改签吗？特价机票，改不了。本来之前对于你追我妹这件事情，我是抱有怀疑态度的，但是现在，此刻改观了。怎么？就因为我拿了冠军吗？我们家最不缺的就是冠军，是因为你节俭，会过日子。楼下等你。你干什么？我刚跟教练聊天才知道一件事儿，你竟然都没告诉我。小果，咱俩关系这么好，你也太不够意思了吧？什么？你男朋友复出了呀？而且刚复出就得了澳门预选赛的冠军。你在哪儿？我在公寓呢。你没在澳门？回来了，在补觉呢。我忘了有时差了。没关系，起来了。你去澳门比赛为什么不告诉我呀？不是问了吗？你问我的那个时候，在澳门。对，在比赛前套我话是吧？知道你在训练，本来不想打给你的，后来坐在休息室里，忽然想找个人说话，就只想到你。紧张呀？对，经常。你小时候没有吗？就是以前比赛的时候。没有，可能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吧，就觉得自己一定会赢，只是一站预选赛的冠军。但这是一个好的开始。对，我真的特别开心。哎呀，那你还是先补觉吧，我不跟你说了。好，挂了。
可惜了。Free beer for everyone. Hey! Free beer. Gritos. Free beer. You win and you lose, but you can't be champion every match, all right? All beers on me tonight. Cheer up. No, I need to catch up plan. So this time, on me. All right? Everyone, all beers on Lynn tonight. Wait, where are you going? You just finished a match. It's her birthday tomorrow. Oh, say happy birthday for me, please. I will. See ya. Bye. Bye, Drake. Bye. 你要吃了吗？还有哪儿不舒服吗？我吃完药了，我一会儿就准备睡了。我一会儿要是睡着了，你就直接挂了吧。再陪你说会儿话。你不用太担心。我过去没认识你的时候，不还是生病吃药吗？就是好想你。只会好啦，听你声音很累了，感冒了就让嗓子多休息会儿，好吗？我舍不得挂。明天打给你。好吧。那我睡觉了。晚安。晚安。外婆，茶给你放。蛋糕来了喽！哎，妈帮我。哎，来，我来。祝我们果果生日快乐！外婆啊，我接着给你讲啊，就是后面是种的那个。好漂亮！好。哎呀，真是个不错的孩子啊！你有福气。你们俩合住一个公寓啊？对啊，杨哥还是个学霸呢。我有时候论文不会写，都得靠杨哥。而且我们能住到这么便宜又这么方便的房子，多亏了杨哥跟房东美言组局，是吧，姐？对。妈，你帮我弄去。哎，我来接。我接电话。喂。生日快乐啊！那个，我现在在家呢，人有点多，不太方便跟你说，我晚点打给你行不行？给你发个地址，等方便了见一面。啊？你在国内吗？你在哪儿呢？你快点给我发个定位。好，马上。快点，我现在就过去。那个，我有点事儿得出去一趟。怎么要出去啊？
对，我大学同学帮我组了个局，要帮我过生日。去吧，难得一去。哎，带个蛋糕去吧。不了，你们吃吧。我们果果人缘真好，同学都记得生日呢。我走了。哎，你不是感冒吗？怎么穿裙子了？这不是要去见人吗？穿裙子好看呀。你要走啊，哥？去手里拿个东西。果果玩的开心啊！哎，好，小姨，我走了，外婆。生日快乐！好，蛋糕我给你吃了啊，你吃吧吃吧，给我留一口就行。走了，拜拜。某人回来了。你听见我打电话了？从你的神态猜出来的，他10几个小时前刚输了比赛。我也看到了。他的小小比赛都报名，完全不挑，这样身体吃不消的。等见到了，你旁敲侧击提醒他，身体要紧。没想到你这么看重他。当然，我等他回来很久了，一个难得的好对手。去吧。不认识啊？好像不认识。不是每天都会视频吗？那不一样，见到真人感觉不一样。给我吧。难得见你穿裙子啊。因为我们认识是在冬天嘛，好看吗？好看。你要是喜欢的话，等你回国了，我就买各种好看的小裙子，天天穿给你看，一年四季。好。感觉不亲近了。有吗？有。你刚进门就抱了我一下，然后我就松开了。